一个男人在野外捡到了极品金镶玉，这可比普通的金疙瘩和玉石价值翻了几番。不仅如此，他的脚下还摆放着一盘金光灿灿的黄疙瘩，任谁都羡慕的直咬牙。根据线人提供的情报，距离家里几千公里的野外有一块神秘的藏金地。袁连哥手持刷子，气势汹汹的准备寻宝，在地上不停的反复刷着，竟然真让他捡到了一块黄疙瘩，这无疑是个好兆头。看来传言是真的。袁连哥又向前走了几步，他敏锐的感觉到金疙瘩在向他挥手，俯下身来刷洗着地面，他的动作认真。真的就像专业的考古人员一样，一下子淘到2块黄疙瘩。袁连哥喜不自胜地竖起了大拇指，为这块宝地点赞，手中的动作不停，继续向里面探去。谁料又挖出了一块金灿灿的黄疙瘩。看这样的光泽度，这片土地上的黄疙瘩绝对值钱。金灿灿的光芒是大自然赋予的最漂亮的颜色。这块地方简直就是个藏宝洞，里面仿佛有着取之不尽的宝藏。这不，袁连哥又在石堆里发现了一块金疙瘩，手里沉淀的都是好料。这次的挖宝术是给他挖爽了，要不是文采不好，非得回去效仿陶渊明写一篇《桃花源记》了。确保这块地方没有后，袁连哥从容不迫地转移到下个地点。这个地方杂草丛生，一般人可能会直接掠过，但袁连哥可是专业淘金口，随眼一瞧便知道这块地方有宝藏。不出所料，镜头拉近，金光在一片片黑秃秃的土地上格外醒目。随手一挖，又把一块黄疙瘩收入囊中，掂掂手里的分量，足够回去挥霍许久了。继续往前走着，袁连哥又看好了一块良地，这次直接不用刷子刷，这块黄疙瘩就那样明晃晃的烫着，随便一刷，黄色光芒暴露的更多。袁连哥今天的运气真是爆棚，放在地方让他们静静躺着，等待有更多伙伴来和他们作伴。袁连哥今天真是好运加持，一块又一块黄疙瘩陆陆续续被挖出，手底下的动作也丝毫不减，试图将这块地方的黄疙瘩一网打尽。刷子用起来不得劲，还是无情铁手跑起来更爽。深处的黄疙瘩一一被挖掘，这一块块闪着金色光芒的宝贝，在阳光的照射下无比的耀眼。袁连哥急不可耐地将所有黄疙瘩统一放进小瓷盘中，清脆的声音充斥着每一个神经，带着圆满的战果，继续开始寻找下一个宝藏之地。转眼，袁连哥就看到被土壤掩盖的黄疙瘩，又是一颗黄疙瘩，把它放进瓷盘中，与同道们作伴，拿起刷子细细刷着每一寸土壤。不知这块土壤下还有什么惊喜等着袁连哥。似乎并没有达到袁连哥心中的预期，端着小白盘继续下一个地方的探寻。还没走2步，袁连哥凭借他丰富的经验，停留下来，拿起小刷子缓慢刷着，生怕破坏宝物一分。结果却并不如心中所期，没想到在一处杂草里看到了分量不小的黄疙瘩。袁连哥的信心大增，继续手里的动作，黄疙瘩一颗又一颗被发现，躲不过被挖掘的命运。扫一眼，袁连哥又发现了和泥土融为一体的宝石，这可是个好东西。搓掉他身上的灰尘，袁连哥心里止不住的满意，又在附近挖一挖，掏一掏，向我们展示着宝石的出生地。这可真是块难得一见的金镶玉，红里透黄2种颜色交相辉映。有了这些收获，袁连哥还不放弃，又继续探寻。大小各异的黄疙瘩相继被搜罗出来，袁连哥不愧在淘金界赫赫有名，不知道多少颗黄疙瘩都被收集起来。没想到这块不起眼的地方竟然埋藏着巨大的财富宝物。最让袁连哥满意的就是今天挖出的红色金镶玉，止不住的拿在手里端详，不知是不是在心里乐开了花，把今天获得的所有黄疙瘩和宝石都放在水里，给他们好好洗个澡。洗干净后，黄疙瘩光芒四射，金镶玉炫彩夺目。烈日当空，袁连哥在阳光下欣赏着今天的战果。